个加上过来直立康或者给小猪吃，一天一袋，可以避免小猪黄白问题的出现。每个小猪都是健健康康的，没有拉黄的白的，所有小猪都是飘飘亮亮。关老爸，今年的行情你服不服气？不服气。还不服气啊？明年再来一个。明年再来？我看你嘴巴叫不服气，你心里肯定是服气的很呀。今年没得不服气的人吧？不服气也不行。过奶脂力康加在母猪料理，一天一包，连用七天，可避免小猪出现黄白问题。只有小猪健健康康，才能长势好，活力强。养猪方法用对，才能。